十个不养泰迪的理由。一、好色，公泰迪喜欢爬胯，容易让人尴尬。二、一、退色，年龄变大或营养差异使毛退色。三、爱叫，总是吠叫来吸引注意，易扰民。四、骨骼弱，泰迪有概率遗传骨骼疾病。五、爱嫉妒，泰迪难接受其他宠物。六、粘人，想要时刻跟着主人。七、打理难，每个月都要做造型。八、贪吃，总是喜欢缠着主人要吃的。九、不忠诚，外出容易跟着陌生人跑。十、记仇，如果受打骂，他会通过乱尿来报复。